一个叫范闲的年轻人重生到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开始了一段离奇的经历。欢迎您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长篇有声小说《庆余年》，作者猫腻，播讲严道之，后期混音时光。第242集，高达忽然间感觉到自己的脖颈处一阵冰凉，似乎是有雪花钻进了自己的衣裳。他知道先前此间发生的私斗，绝对不是自己这种人能够妄自干预的。虽然没有亲眼见到，但也能猜到对战的二人拥有何等样神妙的境界。雪渐渐地大了，渐渐冰凉了油有温度的面汤血水，也冰凉了这巷中诸人的心神。面铺凄惨地停留在巷口，老板已死，炉已冷，鞋已干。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谁看见过这条雪夜的小巷之中曾经有两位籍籍无名不列宗师之列，却有宗师之时的绝顶高手曾经在这里厮杀过。监察院值晚班的官员正在打着盹儿，风雪夜中的那幢建筑显得更加冷肃，忽然一阵风掠过将他惊醒，犹如鱼惊地拍拍自己的脸颊，命令自己醒过来。院子里晚上一般还有许多官员值守，更何况最近这些天因为范提斯的事情，陈院长一直没有回陈园，而是直接坐镇院中压制着一切。如果让院长大人知道自己先前睡着了，可没有什么好果子吃呀。陈平平这时候正半夜在轮椅上打瞌睡，老人这些年身体一直不是很好，虽然屋中火炉生得极旺，但他在睡梦中依然下意识地用那双枯瘦的手拉扯着膝上的羊毛毯盖在自己的胸腹上。门开了，又被关上了。陈平平醒了过来，缓缓眨了眨有些浑浊无力的双眼，看着面前的那块黑布轻声说道：你怎么来了？然后他才注意到五竹左胸口的那道恐怖的伤口，夹杂着雪白眉毛顿时竖了起来，虽不愤怒，却是警惕之意大作，问道：怎么回事？能够伤到五竹，那就只可能是那几位大宗师之一出手啊。陈平平再如何自大，在如今京都这麻烦的局面下，也再难承受敌方忽然多了位大宗师帮忙的消息啊。五竹没有回答他的问题，只是很直接地说了三句话：让影子回来，伤我的人知道我在南方。范闲死，庆国亡。五竹知道面前的老跛子有足够的智慧听懂这三句话，而他今天所受的可怕伤势也已经让他无法再支持更久。于是说完之后，他很迅速而安静地离开了监察院。陈平平坐在轮椅上，陷入了长久的沉默之中，身旁不远处的壁炉里，红红的火光像精灵一般跳跃着，映红了他本应是苍白憔悴的脸。五竹的三句话虽然简单，但却透露着很重要的信息。第一句是让影子回来，表示他所受的伤已经十分严重，没有办法停留在范闲的身边保护他，让陈平平提前履行承诺，召影子回来保护范闲的安全。不过那位有能力伤到五竹的人应该也已经死了，不然以五竹的性格，为了范闲的生死，他伤再重也不会离开京都。什么人能够伤到五竹呢？肯定不是那几位大宗师，不然五竹不会刻意隐瞒对方的身份。陈平平心动微微一颤，
隐约猜到了一点什么。这个猜想从很多年前就有过，只不过始终未曾得到证实。在五竹背着范闲离开京都的那个夜晚，他们二人就曾经考虑过如何才能让范闲逃离那种不知名的危险。只是神庙为什么会知道五竹在南方？陈平平皱起了眉头，开始梳理这一切。范闲入京的两年间，陈平平曾经不止一次询问过五竹的下落。范闲一直很小心地撒着谎，说五竹在南边找叶流云玩，而知道这个假消息的人除了陈平平，就只有陈平平曾经告诉过的皇帝。五竹的第二句话就是点醒陈平平这一点，如此看来，第三句话的威胁就是很理所当然的事情了。陛下，陈平平眼角的皱纹微微冲动了一下，轻声叹息道，您还真是总让微臣意外，佩服佩服。不过是须臾之间，他就已经揣摩到了皇帝的真正想法。虽然不清楚皇帝怎么能够与那虚无缥缈的神庙发生联系，但他很确定一个事实，伟大的皇帝陛下是真的很想五竹消失。对于一代帝王，或许真的很难忍受自己私生子的身边拥有一位大宗师级别的人物。一位大宗师如果发起疯来，便拥有了足以动摇朝廷统治的能力，这是任何人都可以想到的事情。就算不可能单人匹马杀入皇宫，屠尽皇族，那他完全可以单剑行于天涯，将各郡路中的州守府官杀个干干净净，还不用担心会被军队围困住。也可以潜于京都十年不出，一出拔剑吓得皇帝永世不敢出宫，旨意无法出城。试问在这样的情况下，没人敢做官，皇帝不敢露面，朝廷除了分崩离析还能有什么办法？所以当年苦荷可以一个人震慑住北方所有想造反的王公贵族官员们，所以四顾剑可以单剑护持东夷城这么多年，可以让自己的剑威弥散开来，扶植那些夹于两个大国之间的小诸侯国的腰杆。所以看似散漫实则有大智慧的叶流云，只要继续在天涯海角继续那不知尽头的旅行，庆国就会厚待叶家，哪怕是一代帝王想要撤换一下京都防卫，也要被迫使出自己放火这种可耻的阴招。当然叶流云自己也清楚皇室的忌讳，所以这么多年也没有回过京都。如果天下征战起，陛下可以用叶家威胁叶流云，可以用北齐万民的生命去劝说苦荷，可以用东夷城的存亡去提醒四顾剑，对方可以达成某种平衡的协议。而五竹和这三位大宗师都不同，他们有庞大的家族作为负累，没有什么国度子民需要他去守护，他的所作所为只是为了范闲一个人，所以他拥有更大的自由度，更不可能被皇帝要挟或者互相利用，甚至双方连讨价还价的余地都没有。如果范闲有个三长两短，五竹一发疯，天下就会跟着发疯。于是乎，只要五竹在一天，皇帝就必须爱惜着范闲，像以往这些年一样扮演那位不得已而心有愧疚的父亲，胸怀雄心却似满腹悲哀的皇帝。皇帝或许从内心深处是很欣赏范闲这个儿子的，但他归根结底是位皇帝，他不能容许范闲的身边有这样一位忠心耿耿的大宗师当仆人。就算不是利用这次神庙来人，总有一天皇帝也会想办法除去五竹。当然陈平平清楚这是一方面的原因，至于另一方面的原因，大概在于皇帝心中那抹淡淡的畏惧。
神庙向来不干世事，没有谁真正的见过神庙中人，神庙里的人几百年也不见得现世一次。如果能够让五竹与神庙中人同归于尽，又能永远藏住范闲与叶家的关系，将当年的所有都埋入故纸堆中，对于皇帝而言，这或许是最美妙的结局。只是皇帝没有想到，范闲是叶家后人的身世竟然会这么快地被人捅了出来，自己的儿子成为了神庙的首要目标，他想用神庙这把刀杀死五竹，反而却被五竹利用范闲的身世成功诱杀了那位神庙来客，保住了范闲的性命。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严道之为您播讲的长篇穿越小说《庆余年》。休息一下，欢迎您继续收听。陈萍萍不知道五竹在其中动的手脚，但她只是略带一丝悲哀，想着陛下明知道神庙有人来到世间，在范闲身世曝光之后却从来没有提醒过自己或者是范闲，难道说对于除了自己的任何人，陛下都只会给予淡淡的悲哀与同情吗？老人冷笑着推着轮椅来到炉壁前，有些贪婪地将手伸进了一些，一面取暖一面打着哈欠，用含糊不清的言语咕哝道：你就是会享受啊，居然搞出个壁炉来，什么都是极好的，就是这件事儿做得有些糊涂啊，姑娘家家的。黎明的时分，京都那个叫做外三里的偏僻安静处，一片黑暗，隐约能见一座圆形建筑的影子，全是黑木结构，是座庙宇。雪花纷纷落下，让那座庙宇染上了一层超脱世俗的脱尘之意。这就是庆庙，传言中庆国唯一可以与虚无缥缈的神庙沟通的地方，皇家祭天的庙宇。庙门咯吱一声被推开，很久没有出现在京都的庆庙大祭司走了出来。这位与奇庙苦和比起来默默无名的苦修士脸上震惊之色一显即隐，沉默而悲伤地从雪地里抬起那具尸体，踉跄着走进庙中。那尸体上穿着一件人间常见的布衣。范家如今分作前宅后宅，生生占了南城的一大片地方。两片宅子中间是一个假山流水的园子，园子自然也小不到哪里去。此时已是寒冬，树木早僵，只是有些惊动的竹梅还在伸展着。这日清晨，范府园子里忽然响起一阵急促的呼吸声。范闲穿着一身单衣，正绕着花园的院墙在跑步，伤势初愈便急着锻炼身体，不免有些吃力，气喘得有些粗。值班的两名虎卫与几名六处箭手正警惕地守在花园的各个角落，务必保证提斯大人早锻炼的安全。远处书房外面，邓子越和高达二人露出奇怪的表情，目光随着范闲而动，他们不明白范闲为什么天天早上要跑这么久。范闲也没有解释过，每日两次的修炼是他从极小的时候就养成的良好习惯，如今受伤不能修炼真气，那就只有在锻炼自己的身体机能方面更下些苦功夫。隐性刻苦是范闲最好的品质之一。后宅晨起的下人丫鬟们却没有往跑步的少爷身上望一眼，这些日子里大家早已经习以为常了，自顾自地蹲在下人房的石阶前刷牙，喷着泡沫聊天。这都是内库里上好的东西，也只有范家后宅才舍得买来给下人丫鬟用。谁叫范闲是一个有
些微精神洁癖的人呢。十圈终于跑完了，范闲站在书房外的屋檐下，大口喘着粗气，双手叉着腰，头向下低着，看着就像是第四节的姚明一般狼狈。挥了挥手，示意旁边端着铜盆的丫鬟等会儿。家里的女子们都还在苍山上，所以前宅里另派了位丫鬟来服侍她。这位梳着两个环辫的丫头好奇地看了一眼满脸汗水的少爷，心里觉得好生奇怪，少爷这等人物为什么非要这么苦着自己呢？他将铜盆搁到长凳上，替范闲披了一件外衣，用围纸尖在盆里一弹，试了试水温，轻声禀道，少爷，依您的吩咐，水很烫，再搁一阵儿就凉了。范闲点点头，伸手到铜盆里拾起毛巾，根本不顾及水的滚烫，也不怎么拧，低着身子将毛巾附在了脸上，十分用力地擦拭了起来。水珠子从毛巾与他的脸颊间滴了下来，当当作响。洗完脸后，他的脸已经被烫得有些发红，而精神似乎也好了许多，双眼精湛有神，将毛巾扔回了盆里，看了一眼身边的两个人，略一沉存之后说道，今日要进宫，子月，你去医处看看这几天有什么怨物压着没有啊。邓子月应了一声，便自去了。范闲又看了高达一眼，说道，你在外面等我一阵，待会儿找你有事。京都风声定后，知道宫里不打算从肉体上消灭自己，范闲不再忌讳什么，便召了四名虎卫从苍山上下来。高达今日不轮值，被范闲喊人叫了起来，本就有些疑惑，听他这么说心中稍安，依言留在了书房外面。进入安静的书房中，范闲眼中的神情才稍微变得暗淡了一些，径直坐在了椅子上，很细致地查看了一下自己的身体状况，发现上次体内真气爆炸后的状况并没有得到太多的改善，经络依旧是千疮百孔，而散于肺腑之间的真气暂时老实着，没有伤害到内脏的机能。在这种状况下，他根本不敢强行调动真气回落，但是如果等着经络自动复原，谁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啊。从苍山回府后，范闲一直表现得十分沉默，对于外界的议论与争斗没有一丝参与。在陈萍萍、范建、费介这些老一辈人看来，年轻人或许是被接连而来的震惊给吓住了，而且那种层次的政治斗争也确实不是如今的范闲所能掌控的，所以默许了他的沉闷。但只有范闲自己清楚，自己之所以会在这段日子里显得心智松散，任由父辈们安排，最大的原因还是与自己的身体有关。五竹叔曾经说过，这个世界上没有谁能够真正信任，于是乎范闲也只信任自己。在他看来，谁的恩宠，谁的照顾练就，都不如自己的力量更能令人放心。就算身边有虎卫，有监察院，有起年小组，可是如果真的有事有不协，最后能依靠的还是只有自己的武力。问题在于自己现在真气全散，根本没有保护自己的能力，虽然外间人都以为他的伤在逐渐的好，他却清楚远不是这么回事，所以他必须沉默，必须像个乌龟一样缩在壳里，虽然姿态难看，却胜在安全。亲爱的听众朋友，感谢您收听由言道之播讲时光后期婚姻的长篇穿越小说《庆余年》。如果您喜欢这个故事，欢迎点赞、转采和打赏。本集故事就到这里，感谢收听。